我从我的柜子里面找到一块街区60的板子，然后我觉得不能浪费掉，我得把它做成键盘。然后做键盘的话，我就干脆用家里这些非常常用的工具去做一个木头的原生态的很有设计感的那种键盘，然后我就一路一路开始做。下面就是我的整一个做键盘的步骤，大家一起看看吧。电路部分还是挺简单的， PCB 板加60多颗键轴就行了。因为有防水的需求，我选用了凯华的防水轴。键轴有非常多的种类，这里我不仔细展开来说，这东西其实和女生的口红收藏本质是一样的。焊完所有元件还要给主控烧录程序，这个网上都有很多教程，仔细跟着一模一样做，就不会有出差错。做完那些步骤，插上电，打开测试软件，试试看每个键帽能否正常工作。我运气就特别好，每一个都是正常工作的，可以下一步了。电子部分完事儿，就要开始做外壳部分。首先我要把所有的参数都量出来，然后把这些参数变成实际的设计图，再从设计图变成有长宽高的在计算机里面虚拟的模型。为了建这个比较精密的模型，我去专门学了这个软件，一开始我是不会用的，那我就觉得很困难，但是一般来说觉得困难就是进步的过程了。我从一点点都不会到已经滚瓜烂熟，很熟练很流畅，就花了很久的时间，但是我觉得这是值得的。我又多出了一项技能了嘛。建好的模型我需要将它变成记代码，这样 CNC 才能读取这些记代码并进行加工。CNC 的全称是 Computer Numerical Control， 计算机控制机床。机床大家都懂的，就是把母材料削成想要的形状。我用它来达成更高的精度，做出更细致的键帽。做好的母料还是要用美工刀下来，然后再用砂轮和雕刻刀打磨一遍，要不然下来东西就很多木刺和毛屑，就很难看，就看上去很粗糙，就跟我的腿毛一样。我以为一次就能到位了，但是第一次都挺痛苦的。这些键毛因为有很多我本人粗糙的手工处理，难看的就像一堆10年没刷过的龅牙，所以我决定推倒重来，这些东西就全部报废。这是我重新设计的键帽，相比之前只增加了一点点细节。关于这里面的设计考量，我会在以后的视频里仔细讲讲。关注我，千万别错过了。我用高转速去除毛刺的方法也奏效了，成品非常细腻，这是显微镜下的样子，在设计上完全去掉了人工打磨的步骤，和10年前没刷牙的旧版比起来要精致的多了。这21世纪的人工真的是拼不过机器啊。空格键是一个相当特殊的按键，支点在中间，如果按下两边，那你这个空格键就会变成跷跷板。那解决的方案就是平衡轴和卫星轴。解释一下，它思路是一样的，就是你按下最左边的时候，右边也会有相同的力量被拉下，它下面是会有一个机构的，那就是平衡轴和卫星轴了。反之亦然，右边按下去，左边也会在底下面被拉下去。如果你没有想透，那就把面前这个空格键拆了吧。不过我自己想到一种全新的办法，就是双轴，不过我失败了，它还是跟跷跷板一样的，两个轴之间离得不够远造成的，所以我就只能自己重新设计和 3D 打印一个平衡轴，然后我用螺丝就直接拧上去，这是我重新设计的。可以看到新版复杂的很多，因为有很多经验之谈在里面了。然后我装上去，然后咔嚓，就没问题，这个手感就正常。键盘上刻的什么字，除非它会发光或者炫酷屌炸天，那你可能才会注意到。但是键盘的设计者就不是这么想的，一个设计师，那他肯定会在
最用心的产品上面死抠细节的，所以我就千方百计在想到底该怎么放这些字，然后我就想到把这些东西都把这些符号都放在右上角，这是我想了好久才想出来的。我的目的很简单，就是不一样。你低头看一下你的键盘是不是符号和数字都是上下排的，那这个就是我独有的设计了。为了做这个键帽，我就单独去雕刻了一个这样的模子，然后再用尖刀去刻。其实这种做法成本是很高的，如果是量产的话，它肯定会用类似于就是压模这样的方法，不过我自己只做这么一个就无所谓了。刻完这些键帽以后，我仔细的想过，要不给里面填一个色，然后我还真的去这么做了。我用的是 PCB 用的阻焊滤油，然后再用固化灯去固化，然后效果就是这样子的。那其实也一般般啦，我就干脆就不再做填色了，就让它这样清淡素雅就好了。关于木材防腐这个事情，我还特地跑到木材市场去问了。然后木材老板就很热心的帮我科普了一大堆事情，然后我也懂了。在这里我就选用木蜡油，因为这东西比较方便，操作起来就像抹润唇膏一样的，比较简单。我担心观众老爷们看这个外壳的结构摸不着头脑，所以我就先把装配的方法放在前面，便于理解。那制作的开头肯定是建模了呀，这个整体我没有按照传统的思路全部用螺丝固定，而是只有一块板采用螺丝固定，目的很简单，就是为了精致。我专门花了40块钱买了块薄薄的樱桃木板，也是为了精致，还有就是颜色要不一样，如果都是同一种颜色的话就很无聊了。那原料嘛，肯定就只有一种待遇，CNC 开机插电一气呵成。你要想当年我还只是个拿着美工刀就可以开工的人，但是今天 CNC 实在是太方便，而且精度也高很多。为了保证这块底板是绝对平直的，我连木工钳都用上了，把它压实以后再用胶水粘上去，就感觉比较正常了。然后既是胶水大法，一路糊过去就对了。有时候一些胶水印会渗出来，到时候用刀和乙醇对付就行了。这是做到一半的样子，看起来横平竖直大致已经就是比较合格的样子了，但是我后面要多做一些打磨。这两个孔是螺丝孔，也是整个键盘唯二使用到的螺丝，其他地方我都是用胶水的。这两个螺丝就是为了便于拆解和维护用的。如果电路板上有任何损坏的元件，我都可以直接拆下这两颗螺丝就把电路板取出来，就不需要拆胶水或者其他各种各样麻烦的操作了，两颗螺丝就可以把电路板拆出来。这个设计我自己是非常满意，我感觉我把这几年就是自己做 DIY 的功底全部都拿出来了。专业而又聪明的人就开始问了，你这键盘怎么没有钢板呢？因为贵。而且我自己有我自己的想法，我在这里设计了个 PCB 板的板托，让 PCB 板的受力直接压到底面上去了，所以你现在看看这样是软软的趴下来，但是如果有一个这样的小的凸槽的这样的一个结构，那力量就会直接通过 PCB 板直接压到底面上去，这样的话就能解决整个手感比较软的问题。然后现在是涂油的步骤了，然后你会发现效果非常好啊，在细节上面就是所有的地方拐角边缘我全都要给它涂上油，这样的话才能达到最好的防腐效果。这一段录像是我在没有打磨之前去测试整个匹配程度的，其实已经相当不错了，就是卡进去不大顺。然后小键盘最大的优点就是节省桌面空间，这个优势实在是太巨大了。当我放着笔记本电脑的时候，桌面空间真的只能用这么一个小键盘的，而且这个小东西带的整个桌面都挺精致的。我觉得防水这个东西其实是每一件电子产品的刚需，但是成本会因此上升，所以很多便宜的电子产品都会忽略掉。那我给自己做的话就不用在乎这些了，防水胶、3防漆使劲抹，
这是我用桶自来水实际上往里面灌水，然后再用视频开头观众们看见过的这个键位测试软件去做测试。防水器效果当然是很 OK 的，水泼上去是没有任何影响的，也得益于我买的这个凯华 Box 白轴本身就带 IP56 防水。我听说这个轴在网吧是非常常用的，因为网吧工作环境恶劣嘛，总会有些人拿着键盘当饭盒用。那在水里捞过，那肯定要放在阳光下面晾干了，要不然以后就没法用了，对吧？这是我拿着塑料积木去改变厚度来一点点试出最适合的手托板尺寸，同时我还参考了市面上所有已经成熟的手托板设计。在这里我建议大家有闲钱的最好去买一块手托板，不管你是用什么键盘，就算是笔记本电脑也行，这东西放在手上确实挺舒服的。那我先下了一块母料下来，再让这块木料走一遍标准流程。不过这个手托下面暗藏玄机，我把它下面多加了一道工序，就是挖空它里面，这样的话可以放一些不得见人的小物件，甚至是私房钱。一点点小毛刺，那我就手动刮下来了。接下来就是标准的装配环节，完全没有难度，大家都会，对吧？在我的设计里面，这个手托是稍微有一点点倾斜角度的，这是我试出来的，就是从眼睛和手来做出发的感受最舒服的一个倾斜角度。我不知道键盘厂商是怎么做的，但是我自己就是完全靠自己一点点试出来的，我觉得哪个最好就是哪个最好了。侧面板继续迫害樱桃木，因为这样搭配就不会很单调。我以前学过素描，所以我对美感还是有自己的那种想法的。不过我觉得学素描的还是真挺厉害的，都挺有耐心的，说实话，你们都挺棒的。接下来是一个不太重要的微创新，就是我给键盘前面增加了一个手机插槽。这键盘是支持给手机用的，对，你的手机其实也是可以拥有机械键盘的，只要装一个转换接头就可以了。不过除了经常用手机码字的人应该不会这么用吧，毕竟机械键盘太大。我把整个外壳的外壳，就是拥有手机支架和手托的这个附加部件，那我就叫它外壳了。就像高达它是有骨架和外面的装甲之分的，那它其实也是有本体和最外壳的区别的，我也可以把它拆出来，就是比较模块化的思想嘛，现在的数码产品都是这样，对不对？好了，感谢各位观众耐心的看到这一步。我觉得我整一个键盘从零到有整一个过程，通篇就是在讲设计，各种各样的在细节上面的考量。我觉得这是整个产品的非常头秃的过程，但是这是非常值得去花时间的，这也是大家都应该花时间的事。做完这个视频已经是第2周了，我发现那种能够一个人写完文案、配音、配图、剪视频，总之就是你能做完这一套，真的是很厉害的人了。我像有这么多素材以及各种各样的配音，我做这个视频最吃瘪的事情就是在配音上面，我配音真的很差劲，不好的话大家原谅。我打算把这个键盘挂在闲鱼上卖掉，因为我得回血。虽然我有这么多设备，但是用光了，整个设备键盘键位200不到。木材其实反而比较便宜了，60，那么一共是320块，我就只能靠出掉这个键盘来回血了。如果你喜欢这个键盘的话，请你来看看。